在五代的故事结束之后，童生就立即被送往医院进行了治疗，而小奥则陪在童生的旁边，打算等童生康复后一起重返孤儿院。但人算不如天算，当警察再次用越狱罪抓走雅岛后，他们还以暴力伤人等罪名要把童生搞进监狱。童生入狱半年后的一天，小奥就去监狱看望了童生，让童生不要担心孤儿院的事，好好服刑早日出狱。然后他就赶忙返回孤儿院，继续用心照顾着孤儿院的每一个孩子。但有一天，小奥突然在手机上看到自己遭到了网暴，有人说他是黑道之女。本来这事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但孤儿院里的棒球弟即将被名校录取，马上要面临家庭审查，所以为了不影响棒球弟的前途，小奥最后就默默地离开了孤儿院。之后时间一晃三年过去，童生表现良好，刑满释放，终于回到了久违的孤儿院。不过当童生和孩子们团聚之后，他却怎么也找不到小奥的身影。后来孩子们告诉他说，小奥被打上了黑道之女的标签，怕影响大家的前途，所以早就离开了孤儿院。童生得知这一情况后，觉得富有的阿俊一定有办法找到小妖，所以他就再次来到东京，踏上了寻找小妖的旅途。到了东京后，童生先是遇到了较真警察，从较真警察这里得知了四件事。第一，唐人街之前发生了一场大火，这场大火赶走了唐人街的原住民，并引来了一个香港帮。第二，香港帮占领唐人街后，东城会很快就和香港帮打了起来。第三，警察得知东城会和香港帮开战后，就把东城会老大唐老大悟以及干部真岛悟朗抓了起来。现在的东城会由代理老大和代理老二掌权。第四，阿俊的贷款公司关门了，人现在也不知道在哪。告别较真警察后，同时明白要找到小姚必须得先找到阿俊，所以他就开始在街上寻找阿俊的踪迹。之后同时很快就遇见了一伙小混混，在战斗中了解了一下本作的新特性。总的来说，个人觉得本作的战斗体验是历代中最好的一部，不仅节奏快，而且打击感也很强。另外，本作还提供了让玩家直接提升基础属性的设定，让玩家可以疯狂地升级自己的攻击力，而不是一些华而不实的东西。了解完新特性后，童生在街上看见香港帮在砍东城会的人，于是他就出手相救，干倒了香港帮的人，救下了一个东城会的小弟，并从他口中得知了阿俊的下落。然后童生就在下水道的一个棚屋中看见了再次沦为街友的阿俊。阿俊说香港帮除了会砍东城会外也会砍他，所以他就关了公司在这里避避风头。另外他也不知道小姚现在人在哪里。就在这时，香港帮的光头佬突然带人出现，打算砍死阿俊，但却很快被童生和阿俊的配合击退。事后童生就接到了较真警察的电话，被叫到了医院。从较真警察与其同事那里得知小姚出了车祸，现在正在抢救中。接着较真警察就把童生带进了婴儿房，见到了小姚的儿子，也就是童生的养孙。童生搞明白小姚被人侮辱后，单刀直入地问淫贼是谁，但没人知道。于是他就去看了一下车祸现场，遇见了一个鬼鬼祟祟的人，并从这个人的口中得知他是代理老二派来监视童生的。童生觉得这有点不对劲，于是就立即前往了东城会，见到了东城会的代理老二和代理老大。童生问为什么要监视他，两位代理则解释说他们害怕香港帮的人砍童生，所以才会监视童生，这是在保护童生的安全。童生觉得两个代理没说假话，于是就离开东城会返回了医院。但刚回医院，童生就得知政府要把养孙接走，而且阿俊也认为应该把养孙交给政府。童生怕把养孙交给政府后就再也见不到他，于是就把挡路的阿俊揍了一顿，把养孙带到了较真警察这里。较真警察说小奥手术后脱离了危险，但还没有恢复意识。另外他还通过小奥手机里的 GPS 得知了小奥来东京前一直待在广岛。童生听后断定侮辱小奥的淫贼就在广岛，于是他就决定去找到淫贼，解开小奥被车撞的谜团，或者暴揍一顿这个不负责的家伙。童生到广岛后就来到了一个小酒吧，打算稍作休整，但他很快却被当地黑帮杨明慧的老五盯上。杨明慧老五以为童生是来和他抢老板娘的，所以要把童生暴揍一顿，但没想到却被童生暴揍了一顿。事后童生回到酒吧问老板娘有没有见过小姚，老板娘说没有。这时老板娘看天色已晚，于是就给童生找到了一个可以落脚的地方。然后童生就开始了照顾养孙的日常，比如说帮他换尿布，帮他去买奶粉等等。有意思的是路上养孙会时不时的哭闹起来，这时童生就只能靠着摇摇晃晃举高高才能把养孙哄好。第二天一大早，童生又重新开始了调查，但没多久他就再次遇见了杨明慧老五以及杨明慧老六还有杨明慧老七。童生觉得他们很无聊，于是就直接无视了他们。等童生路过老板娘的酒吧时，老板娘就说今天的业余棒球赛缺人，想让童生去凑个数。童生觉得这是认识当地人的好机会，于是就答应帮忙，和老板娘一起去参加了业余棒球赛。不过等童生到了球场后，他发现对手居然是杨明慧老五他们，另外他们明显不是来打球的，而是来打人的。
等轮到童生击球时，杨明和老五照例使出了必杀球，但没想到童生在避开必杀球后立即使出了必杀球棒，让杨明和老五大吃一惊。紧接着杨明和老五就不再掩饰，带小弟们直接和童生开干，结果被童生暴揍了一顿。之后童生就回到老板娘的酒吧打算放松一下，但没想到杨梅和老五却又死皮赖脸的把童生叫出去，还要和童生干一架。这次童生烦了，直接拒绝了他，让杨梅和老五呆呆的愣在了原地。童生回到酒吧后还没喝上两杯，没想到杨梅和的老三却带着杨梅和老五来到了酒吧。杨梅和老三说杨梅和老五一直不收老板娘的保护费，这样不行，于是就逼杨梅和老五当着老板娘的面收保护费，但却遭到了杨梅和老五的拒绝。杨梅和老三见杨梅和老五还挺有骨气，于是就把他带到了山上，打算好好教训教训他。但没想到童生却悄悄跟了上来，一顿乱锤干趴杨梅和老三，救下了杨梅和老五。事后童生告诉杨梅和老五说他对老板娘没意思，而杨梅和老五则被童生的战斗力惊呆，自愿当起了童生的小弟，并把童生带到了杨梅和老四的事务所，让童生和杨梅和老四见了一面，成为了杨梅和老四的食客。可就在这时，杨梅会老八却突然告诉大家说杨梅会老六的夜店出事了，起因是客人说杨梅会老六店里的东西难吃，女人也很丑，所以杨梅会老六就和客人打了起来，但却被客人反杀。童生得知此事后，于是就赶忙杀到夜店干趴闹事的客人，救下了杨梅会老六。事后童生就拿出小姚的照片给大家看，虽然大家看后都说没见过小姚，但童生一眼就看出大家都在撒谎，所以之后童生就单独去找到了杨梅会老六，打算和杨梅会老六谈谈，毕竟杨梅会老六欠了童生的人情。但这时杨梅会老七却突然出现，说童生昨天打的客人是造船厂的工人，造船厂向杨梅会老大告了状，所以现在杨梅会老二和杨梅会老三一起去找杨梅会老四兴师问罪了，因为杨梅会老五、老六、老七、老八都归老四管。杨梅会老六得知此事后就赶忙返回了杨梅会老四的事务所，打算去切小拇指谢罪。而童生觉得人是他打的，他也有责任，于是他就赶忙跟了过去，在事务所门口再次遇见了杨梅会老三，并再次将他暴揍了一顿。战斗结束后，杨梅会老三就说童生得罪了整个杨梅会，而一旁的杨梅会老二听后却冷冷地说杨梅会才不会为了一条狗去惹唐岛之龙。然后杨梅会老二就带手下们离开了现场。替杨梅会老六解围后，童生就回到了公寓，但杨梅和老五随后却找到童生，说他们的确认识小姚。另外虽然他不知道侮辱小姚的淫贼是谁，但他觉得老板娘也许会知道，于是第二天童生就去和老板娘见了一面。但就在老板娘要告诉童生淫贼是谁时，戴雷老二却突然带人出现，说他是来和杨梅和老二进行结盟仪式的，看到童生也在，所以就来和童生打个招呼。另外童生还发现戴雷老二好像和老板娘有着非同寻常的关系。童生回去后就把遇见戴雷老二的事告诉了大家，让杨梅和老五非常吃醋。但这时一个热心市民却跑过来告诉大家说老板娘被人抓走了，众人断定一定是戴雷老二抓走了老板娘，于是就一起杀进了他下榻的酒店，一路从大厅杀到澡堂。虽然没有找到老板娘，但却在桑拿房找到了戴雷老二。戴雷老二见状拔腿就跑，一路从澡堂跑回了自己的房间，但没想到童生紧随其后，最后追进房间一沙发拍死了他。战斗结束后，杨梅和老二出现，并把童生他们带进餐厅，见到了正在吃饭的老板娘。原来老板娘的真实身份是戴雷老二的前妻，老板娘并没有被绑架，而是被请来吃饭的。另外童生还在这里见到了造船厂的老板，得知他的真实身份其实是杨梅会的老大，而且童生还见到了他的儿子，也就是杨梅会的少爷。杨梅会老大见到童生后觉得久闻不如一见，于是就把童生请到了他的游艇，让童生见证戴雷老二和杨梅会老二的结盟仪式，但却遭到了童生的拒绝，原因是大雾还在蹲监狱，童生觉得这样不合适。离开游艇后，老板娘就告诉童生说侮辱小姚的淫贼是杨梅会老九，但他现在已经跑到东京去当牛郎了，于是童生就带着杨梅会老五和老七一起杀到了东京。三人到了东京后没多久，杨梅会老七突然闹起了肚子，童生见状于是就让杨梅会老七去牛郎店借个厕所，说他认识那里的店长。但当童生和杨梅会老六赶到牛郎店时，他们却看到杨梅会老七被一个壮汉一脚踢飞了出来。事后童生从壮汉这里得知这里的店长早就换了人，让童生有些尴尬。但就在这时，这家店的前副店长却路过此地，并带童生他们来到了一家烤肉店叙旧。席上前副店长说东城会和香港帮的战争导致韩国帮死灰复燃，并吞并了他们的牛郎店。可就在这时，之前踢飞杨梅会老七的壮汉却突然走进了烤肉店，后面还跟着一个白头哥。经过交谈后，童生得知白头哥不仅是韩国帮的老大，而且还是牛郎店的新店长。紧接着白头哥就一把将壮汉按在烤炉上，
说之前多有得罪，还望童生见谅，并邀请童生来他的店里做客。童生觉得白头哥一定知道杨梅会老酒在哪，于是就火速来到了牛郎店，和白头哥一起来到了牛郎店的地下。童生单刀直入地问白头哥杨梅会老酒在哪，白头哥说想知道的话那就参加他的竞技场。童生不喜欢这里的环境，所以拒绝了白头哥，但杨梅户老七却同意了白头哥的请求，和白头哥上了擂台，结果被白头哥一拳干倒。童生见状，于是就去换下了杨梅户老七，然后一拳把白头哥干倒。事后白头哥就兑现了承诺，告诉了童生杨梅户老酒的下落。但当童生带着小弟们杀到杨梅户老酒的公寓时，他们却被眼前的景象惊呆，原来杨梅户老酒早已被人残忍的杀害。之后童生就报了警，并从较真警察那里得知了两件事。第一，杨梅户老酒是香港帮杀的。第二，杨梅户老酒是香港帮安插在杨梅户的内鬼。童生得知这两个信息后，就提出了一个假设。他假设香港帮想杀杨梅户老酒全家，所以先杀了杨梅户老酒，然后用车撞了小姚，因为小姚是杨梅户老酒的女人。所以童生为了搞明白是不是香港帮撞了小姚，他就联系上了阿俊，并在阿俊的帮助下潜入香港帮的基地，找到了香港帮的光头佬。光头佬见到童生后和童生说了一堆废话，于是童生就把光头佬暴揍了一顿。但战斗结束后，杨梅户老三却突然带人赶到现场，原来他也是香港帮安插在杨梅户的内鬼。紧接着香港帮的老大也来到现场，说他知道小姚被撞的真相，让童生明天来他的秘密基地详谈。事后童生就回到基地稍作休整，但没想到代理老二却找上了门，说他想和香港帮老大和谈，麻烦童生带他一起去见香港帮老大。童生同意了他的请求，于是就带他一起杀到了香港帮的秘密基地，在这里大战了一个有点哲学的肌肉男，最后见到了香港帮老大。香港帮老大见到代理老二后就说，东城会的代理老大、代理老二都是坏蛋，他们当初把香港帮请来让大雾和香港帮开战，导致大雾被抓进了监狱。而当大雾进了监狱后，他们又过河拆桥要赶走香港帮，并杀了他的长子。所以代理老二和童生一起来并不是来和谈，而是来杀他的。童生得知代理老二骗了他后，立即一拳干倒了代理老二。事后香港帮老大就说，代理老大、代理老二其实只是小角色，真正的幕后黑手是杨梅会的少爷，是杨梅会少爷杀了他的长子，于是他就放了代理老二。最后香港帮老大还说，童生搞错了，侮辱小姚的淫贼另有其人，并不是杨梅户老九。就在童生有些难以置信时，他却接到了杨梅户老五的电话，得知杨梅户老四带着养孙突然消失了。童生听后立即杀回了广岛，四处搜寻杨梅户老四和养孙的踪迹，但却很快被杨梅户老二盯上。杨梅户老二让童生交出养孙，并让童生见识一下广岛人是怎么干架的，结果被童生暴揍了一顿。事后杨梅户老四带着养孙出现，并把大家叫到了一个神社，告诉了童生一个惊人的秘密。他说侮辱小姚的淫贼不是别人，而是大家都熟悉的杨梅户老七。大家得知淫贼是杨梅户老七后表现得都很奇怪。首先杨梅户老七说，他一开始不承认的原因是因为他觉得淫贼是杨梅户老九很合理，也就是说小姚很可能和杨梅户老九那个过。其次杨梅户老六指责杨梅户老七没做安全措施，也就是说他做了安全措施。综上所述，小姚到广岛后应该是先后经历了杨梅户老九、杨梅户老七还有杨梅户老六，一共三个人。童生听后就说，为什么连杨梅户老七自己都不知道的事杨梅户老四却知道。于是杨梅户老四就请出了杨梅户老三。杨梅户老三说，首先他和杨梅户老九都是香港帮安插在杨梅户的内鬼，其次他们当内鬼的目的是来保护香港帮老大的次子，因为杨梅户老七的真实身份其实是香港帮老大的次子，所以杨梅户老七干了什么、怎么干的他们都看得一清二楚。第三，香港帮是个很传统的帮，香港帮老大得知杨梅户老七的孩子是日本混血后，他就下令让杨梅户老三和杨梅户老九干掉杨梅户老七之子，但没想到杨梅户老四却出面救下了杨梅户老七之子，导致杨梅户老三和杨梅户老九的任务失败。第四，杨梅户老三和杨梅户老九的任务失败后，杨梅户老九害怕被香港帮老大干掉，于是就投敌加入了杨梅户少爷的旗下，打算把杨梅户老七之子献给杨梅户少爷做投名状。所以是杨梅户老九制造了小姚的车祸，想把小姚的孩子抢走。而杨梅户老三今天愿意把真相告诉大家，则是因为他想让杨梅户老四保护他免遭香港帮的报复。正当大家在专心了解真相时，白头哥却带韩国帮包围了神社，想要将杨梅户老七之子掳走。童生见状立即冲出去暴揍了一顿韩国帮帮众，接着又把白头哥暴揍了一顿。但战斗结束后，韩国帮却抓住了杨梅户老七之子，并逃到了造船厂。童
童生见状，立即带人杀到造船厂，用油桶炸死了韩国帮的帮众，将白头哥逼入绝境。这时白头哥就说他是杨明慧少爷的狗，然后就朝童生扑了过来，结果再次被童生暴揍了一顿。战斗结束后，白头哥就说童生真猛，还说童生可以解开什么广岛的秘密。但白头哥刚说完，他就被神秘人一枪爆了头。事情告一段落后，杨明慧老七就打算去找香港猫老大谈话，让香港猫老大放过他的儿子。童生觉得这很合理，于是就和杨明慧老七一起杀到了东京。但没想到刚到东京，杨明慧老七却独自跑到了唐人街，用手里的酒骗过了门口的守卫，带着一瓶汽油去见了香港猫的老大。杨明慧老七见到香港猫老大后，觉得讲道理没用，于是就点燃了他带的汽油，打算和香港猫老大同归于尽。而童生得知杨明慧老七偷跑去找香港猫老大后，他就赶忙杀到唐人街，并在楼顶遇见了受伤的香港猫老大以及丧失理智的杨明慧老七。童生劝杨明慧老七算了算了，但杨明慧老七不听，于是童生就把杨明慧老七暴揍了一顿。最后带着杨明慧老七和香港猫老大逃离了火海。事后香港猫老大痛定思痛，决定放他孙子一马，但紧接着他就告诉童生说杨明慧老四好毒，竟然设计让他儿子杀他。杨明慧老四之所以要这么做，是因为杨明慧老四是广岛秘密的守护者，只要谁知道广岛的秘密，那他就杀谁，比如说白头哥就是他杀的。而又因为香港猫老大掌握着破解广岛秘密的数据卡，所以杨明慧老四才会设计让杨明慧老七杀香港猫老大。最后香港猫老大说，如果童生不信的话，那就去揭开广岛的秘密，揭开了秘密，童生自然就会信了。等香港猫老大养好伤后，童生就从香港猫老大那里得到了破解广岛秘密的数据卡，然后火速杀回广岛，用数据卡的信息找到了一张造船厂的平面图，最后带着小弟们一起杀到了造船厂。但等童生和杨明慧老爸率先抵达造船厂的深处时，杨明慧老爸刚用蛮力打开一道铁门，他就被躲在暗处的杨明慧老四飞了一刀。杨明慧老爸被飞刀击中后简直不敢相信，于是他就一个箭步冲进铁门，迫切地要解开所谓的广岛秘密。而童生则留了下来，和杨明慧老四展开了决斗。杨明慧老四的战斗力很高，不仅很会闪，而且还会招架。不过好在他不会躲童生的必杀技，所以战胜他也只是时间的问题。战斗结束后，进入铁门的杨明慧老爸启动了里面的机关，导致四周响起了刺耳的防空警报。紧接着附近的海面出现一个大洞，开始吞噬周围的一切。最后一艘古老的超级战舰徐徐而生，出现在了大家的眼帘中。众人一看大吃一惊，不约而同地喊出了大和号三个字。但随后赶到的杨明慧老大却说，这不是大和号，而是比大和号还要大的超级大和号。没错，所谓的广岛秘密正是这艘超级大和号。这时杨明慧老大就开始解释剧情，他说日本在战败后，这艘超级大和号还没造好，但一个逃过军事法庭的旧海军大将却突然找到了杨明慧老大，说这艘战舰关系到日本的存亡，必须得造好。于是旧海军大将就开始资助杨明慧老大，并且动用政界的关系保护杨明慧老大，让杨明慧老大一直在偷偷的造超级大和，直到把战舰造好。但事成之后，旧海军大将担心这个秘密泄露出去会成为日本政界的丑闻，于是他就让杨明慧老大干掉了所有参与造船的人。然后杨明慧老大就让杨明慧老四成为了秘密的守护者，让他干掉一切知道超级大和号秘密的人。解释完剧情后，杨明慧老大就让杨明慧老四干掉大家，但杨明慧老四和小弟们有了感情，所以下不去手。杨明慧老大见杨明慧老四竟敢违命，于是抬手就给了杨明慧老四一枪，最后颤颤巍巍地离开了现场。事后杨明慧老四就说他对不起小弟们，因为小弟们的父母都是他杀的那些知道秘密的人，随后没多久就因伤势过重而死。而当杨明慧老大回到家里后，杨明慧少爷随后也走进了房间，说杨明慧老大守护秘密失败，不配当老大，最后让杨明慧老二干掉了自己的老爸。弑父成功后，杨明慧少爷就立即去参见了旧海军大将，说他已经干掉了那个老不死的，让旧海军大将把给他爸的待遇全都转交给他。旧海军大将说没问题，但前提是杨明慧少爷得干掉那个揭开广岛秘密的童生一马。
与此同时，昏迷多日的小瑶终于恢复了意识。但童生还没来得及去看小瑶，带领老二却突然联系上童生，说大事不好，杨梅会少爷现在要杀童生全家，劝童生赶紧带亲朋好友躲起来避避风头。童生谢过带领老二的好意后，就赶忙去医院看望了小瑶。本来童生是一肚子气的，但看到小瑶健康的笑容后，一肚子气就瞬间烟消云散。紧接着童生就出去给带领老二打了个电话，问他带领老大在哪。带领老二说带领老大在千禧塔，然后童生就带着阿俊和小弟们杀到千禧塔，一路从门口杀到高层，最后童生率先抵达了顶层。童生定睛一看，发现代理老大不在房间内，而是躲在了大屏幕里，房间里只有一个充满敌意的代理老二。童生见状，于是就再次把代理老二暴揍了一顿。事后童生从大屏幕上得知代理老大绑架了老板娘，威胁代理老二干掉童生，不然他就干掉老板娘。紧接着杨梅和少爷也出现在屏幕中，说现在规则改了，只要童生干掉代理老二，那他就放了老板娘。代理老二见童生不忍心动手，于是就果断把刀放进了自己的肚子里。但杨梅后少爷哪有这么好心，他先是冷冷地看了一眼代理老二，随后就吩咐杨梅后老二干掉了老板娘。事后童生的团队遭受惨败，童生和杨梅后老五为了保护其他人，所以解散了团队，而他们二人则来到天台商量着和杨梅后少爷进行最后的决战。二人确定杨梅后少爷明天会在广岛举行成为新老大的仪式后，他们就火速冲到广岛，杀进了仪式现场，并狠狠地暴揍了一顿挡路的杨梅后老二。但就在二人打算朝杨梅后少爷发起进攻时，杨梅惠少爷却派人把小瑶母子带到了现场。童生他们见状瞬间丧失了行动能力，接着杨梅惠少爷就带头朝童生他们发起进攻，情况十分危急。不过就在童生他们要祭祭的时候，被解散的队友们却突然杀了出来，将小瑶母子救下，让童生他们恢复了行动。紧接着童生先是一顿小轻拳打乱杨梅惠少爷的节奏，然后一顿重拳连击，直接将杨梅惠少爷干倒在地。这时代理老大见主人被干掉后恼羞成怒，拔枪就要干掉小瑶全家，但却被同事一个箭步上前挡下了子弹。这之后坏蛋们就挨个迎来了自己的结局。代理老大见大势已去，于是一枪崩了自己，就海军大将也很自然地停止了呼吸。另外杨梅惠少爷被关进了监狱，杨梅惠老二成为了杨梅惠新的老大。而至于童生，他在住院期间被旧海军大将的继任者找到，并被要求保守旧海军大将的秘密。童生说保守秘密没问题，但得把大雾、真岛还有雅岛放出来才行。旧海军大将的继任者听后同意了童生的请求，最后把大雾他们从监狱里放了出来，并且伪造了童生的死亡。另外酒吧老板娘其实没死，因为杨梅惠老二被代理老二的行为所感动，所以并没有杀死老板娘。最后的最后，童生去偷看了一次小瑶全家，然后默默地离开了孤儿院。如龙六的故事便到此结束。如龙六又译作人中之龙六，是世嘉在2016年发售的该系列的第7部正式作品。个人认为本作的故事真的很扯，五代故事里的小瑶还在做清纯的偶像，结果到了六代就突然生了孩子，而且游戏还没有对小瑶的恋爱部分进行描写，给人一种这也太随便了的感觉，更不用提那让人感觉到莫名其妙的超级大和号了。当然本作的优点也有很多，除了游戏性的改进外，还聘请了大量的日本明星来参与制作，什么藤原龙也啊、北野武啊、小栗旬啊等等，但从这点来看，本作应该是日本游戏中少有的大作了。好的，那么本期节目就到此结束，我们下期节目再见。